当双方都出六件痛苦面具，看到这装备我是真的痛苦啊。其实还好吧，因为全场该哭的不止我一个。双方第一棒是双方的干将对打，好歹我方干将有皮肤吧，没想到一个带皮肤的被一个原皮给欺负了。说到没有皮肤，我方红毛韩信还是很有发言权的。国服韩信亲啊，我不打扰，我走了哈。这红毛韩信有点下饭了，你以为你吃饱了，那你就太天真了。接下来才是让大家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下饭操作。滚！青铜玩家看了流泪，白银玩家看了心碎。好的，接下来上场的就是用雷霆击飞黑暗。这台词没有一点灵魂，我们加入一点灵魂试试。黑暗笼罩万物，我将是黑暗中最后的那道曙光。你吼那么大声干什么嘛？听说阁下的雷霆之力很强，那就让你看一下什么叫飞雷神。我的飞雷神早已经练习时长2年半了，不能说出神入化，只能说一坨大便。虽然我的操作不多，但是我这伤害也太刮痧了吧，简直就是刮上加刮，非常的顶呱呱。随后小李飞刀作为全队最后一棒也是上场了，加油啊严防，我相信你可以的，打赢四公正奖励你一个么么哒，给大家8年了。四公大人都给大家拜年了，大家还不回个点赞加关注吗？最终满血猴子带走我方小李飞刀。